常的好吃。拍的话建议大家多拍几包啊，怕你们吃的真过瘾的时候，如果拍少了那就不够吃了，就不过瘾啊。拍了的老板啊，回到公屏，咱们直接扣个已拍，点个小关小注了啊。单卖线下门店小卖店16.9米一包的，今天来到咱们肌肉哥的直播间，16.9米，咱们到手2包，29.9米啊，咱们是到手4包的啊，拍的越多越划算了啊，宝宝们。拍了的老板啊，回到公屏，咱们直接扣一拍，点关注了啊！我看了还有几个老板没有付款的啊，没有付款的，咱们抓紧时间去付款了啊！秒拍秒付啊，咱们发家致富了，犹豫徘徊，咱们等于白来了啊，宝宝们！拍的越多啊，所以说越过瘾。是的。特别是你们半夜是不是晚上刷到咱们肌肉哥的直播的时候，那边吃边看会更爽，然后在旁边再配点8+1，那吃起来啊，那是嘎嘎香啊！还没有下单的啊，咱们抓紧时间去拍，抓紧时间去买它了啊，宝宝们！咱们鸭翅中啊是经过炭火烘烤之后再卤制而成的，所以它的肉质是非常紧实有嚼劲的啊。让我把比例查一下啊，兄弟姐妹们，哇，过瘾啊！能吃辣啊，你们去拍爆辣的；不能吃辣的，咱们拍个香辣或者是麻辣的啊。爆辣的它是小米辣的15到20倍的一个辣度，香辣的它是一个正常的一个辣度，麻辣的它是微麻微辣的啊。你们根据自己喜欢的口感味道直接去拍，直接去买它了啊。目前为止我还没有吃到过比咱们这个鸭翅味道口感味道更好的。它这个鸭翅的话，你不要看的没有看的感觉没有什么肉啊，等下让咱们肌肉哥给你们展示一下这个鸭翅，是不是撕一个鸭翅看一下肉多不多？它是因为它炭火烘烤了之后再卤的啊。它的肉质是收紧的啊，给你们试一下啊，看到没有？肉干一样的啊，再把这个肉给它撕下来啊。还要有点力量才能行啊！看看这个肉丝，看到没有？给你们掰一下，看得清不？看不看得清？非常的香啊！还没有点关注的宝贝啊，咱们左上方的小关小注啊，可以给咱们肌肉哥点一点了啊。单卖线下门店小卖店啊，16.9米这样子一包的，看到没有？咱们肌肉哥吃的同款啊，是这样子的一个鸭翅中啊。我吃的是爆辣的啊。对，爆辣的它是小米辣的15到20倍的一个辣度，香辣的它是一个。别笑咱们了。只要跟5倍左右啊，5倍左右，好多人说爆辣的太辣，我跟你讲，不然的话，你要说5倍左右都想去尝试一下，他们好多吃的都说那个香辣的都辣。这个辣度一般就是你特别能吃辣的，你吃起来的话就是一个微微辣或者偏中辣，如果不是很能吃辣的话，你就会特别辣。像我吃起来啊，是微辣偏上一点点。会流鼻涕，不会流眼泪，不会流汗，也不会出汗。但是我姐她一个鸭翅下去，直接就捂着肚子蹲地上了。那我就直接哭了，我跟你讲，眼泪都要出来。一包多少根？是不是？来，宝宝们给你们看一下啊，一包100克，里面是有一个4到6根，以克重为准啊。咱们基本上都是5个啊，看到没有？5个。对，这是5个，短保38天的一个保质期，里面是没有添加科技与狠活的啊，选用的是印度魔鬼椒啊。里面就是5个这样的这个鸭翅啊，鸭翅中，它是纯的鸭翅中啊，没有鸭翅根跟那个鸭翅尖的啊。
吃辣的东西说话速度让人想到啊。是的。咱们爱财多金老板啊，拍了没有啊？拍了。咱们小阿姨老板拍了没有？是不是？你们正常什么时候发货，对不对？正常情况咱们是24到48小时内给你们排单发货的啊。但是你这样子，今天拍下的老板，你点了关注，扣了已拍的，咱们安排明天给你们打包发货啊。一包100克，里面是有4到6根不等，保质期是一个短保38天的一个保质期啊。能吃辣的去拍爆辣的啊，不能吃辣的咱们去拍香辣或者是麻辣的啊。咱们这个鸭子啊，这是在直播间吃，如果平常的话。